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咳嗽是一种常见的症状，特别是在寒冷的季节里，咳嗽似乎是不期而至的，让人感觉到疲惫不堪。但别担心，无论咳嗽是因为寒冷、感冒、过敏还是其他病毒引起的，这个汤它都能够帮助你润肺、化痰、止咳、平喘。咳嗽是呼吸的一种自然反应，它有助于清除异物和痰液，维护呼吸道通畅。然而，长时间的咳嗽可能会引发不适，特别是夜间咳嗽，容易干扰睡眠。这个时候，我们这道汤就可以派上用场啦。这种特殊的汤汇集了多种食材，具有抗炎、抗氧化物质，有助于润肺、化痰、舒缓喉咙不适，缓解咳嗽和喘息的问题。首先，我们来准备一个新鲜的白萝卜，萝卜我们只需要1小节。白萝卜它是属于性凉、味甘、辛，白萝卜中富含芥子油、粗纤维、淀粉酶等成分，其中的 B 族维生素和镁、钾等物质可以加快胃肠道的蠕动，有助消化的功能，起到消食下气的作用，可用于食积、胀满、吞酸、吐食等病症。白萝卜它还可以通利人气、支气，可以改善大小便不通畅的症状，还具有非常好的润肺止咳。白萝卜归属肺、大肠经、胃心、入肺，具有很好的润肺和止咳的功效。对于痰多、肺热、咳嗽的患者，它有非常好的作用。白萝卜中含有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锌的含量特别丰富，能够有效的帮助人体提高抗病能力，具有消炎、化痰、止咳、理气的功效。平时我们适当的吃一些白萝卜的话，还能够起到很好的预防病毒的感染。白萝卜中的维生素 C 还能够帮助延缓皮肤老化，抑制黑色素、色斑的形成。常吃白萝卜能够保持皮肤白嫩、光滑又细腻。白萝卜我们只需要1小节，去皮后切成像这样的薄片就可以啦。接下来再准备1小个雪梨，雪梨幼稚嫩白如雪，它是一种常见的水果，果肉乳白色脆，汁液多，风味浓甜爽口，有生津、止渴、化痰、止咳、润肺等等的作用。雪梨它可以生吃，也可以煮水喝，能够使人清爽舒适，口感清爽，特别适合口干、眼干、食欲过度、睡眠不足、讲话过多的人群去食用。雪梨对于咽喉部有良好的湿润和物理治疗的作用，有利于局部炎症治愈，并能够缓解局部瘙痒感，对于阻断咳嗽反射有一定的辅助治疗效果。雪梨煮水喝的话，能够滋阴润肺，可以很好的去除肺燥、肺热，使人的呼吸顺畅舒适，能够快速的止咳化痰，让你的肺部更舒服，嗓子更加清爽，还能够降低血压。适量的食用雪梨能够使血压更加好的控制，使毛细血管扩张，血液粘稠度降低，微循环得到改善，还能够利尿消肿，因为雪梨能够清除体内的毒素和多余的水分，可以促进血液和水分的新陈代谢，有利尿消水肿的作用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如果是咳嗽的话，这个雪梨皮就不需要去除，把它仔细的清洗干净，去除果心果核就可以了，然后切成薄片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1小块的老生姜，不需要去皮，把它清洗干净。生姜是一种极为重要的调味品，同时也可作为蔬菜单独食用，而且它还是一味重要的中药材。生姜自身是辛辣味的，特殊的芳香渗透着菜肴中，使之鲜美可口，味道清香，具有健胃、促进食欲、温中止痛的作用。生姜中含有姜辣素，和
和挥发油，能够稀释血液，对于大脑皮层、血管运动中区均有兴奋作用，使血液流动更加的通畅，能给大脑提供更多的氧气，增强大脑活力。另外，生姜性温，味辛，归脾经、胃经和肺经，具有非常好的化痰止咳、温中止呕、解表散寒的作用。临床上使用生姜可以治疗风寒感冒、胃受凉后疼痛，都可以去食用一些生姜，或者是用来煮水喝，效果都是非常的不错。生姜不需要去皮，清洗干净，把它切成像这样的薄片，只需要5到6片左右就可以了。接着再来准备5克左右的枸杞。枸杞对咳嗽也是有一定帮助的，它可以起到辅助治疗的作用。咳嗽属于日常生活中很常见的临床表现，通常都是由患有上呼吸道感染或者是慢性支气管炎等原因所引起的。枸杞具有一定的药用价值，对于咳嗽有一定的缓解作用，但是使用的量最好控制在5到10克之间，不要过多。接着再来准备2颗红枣。红枣性甘，具有安神、补脾肾、补气血的功效，经常用于脾胃虚弱、面色枯黄。红枣入药对于补气血、补肾、补脾效果特别好。现代药理研究发现，红枣还具有止咳化痰的作用，因此我们在咳嗽的时候，痰多可以食用一些红枣，对于症状有改善的作用。用清水把枸杞和红枣清洗干净，然后用剪刀把红枣的果肉剪下来，枣核去除。因为枣核它是燥热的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去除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倒入锅中，然后加入大约1000毫升左右的清水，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煮15分钟左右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对我来说可以让我高兴的睡不着觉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啦。15分钟后，我们加入1小块冰糖和少许的红糖。加入红糖是可以中和一下萝卜的寒凉性，这样喝起来就不会太寒凉，对脾胃就不会有伤害。把糖搅拌至融化，就可以装入碗中开喝啦。这道汤对于感冒、咳嗽效果非常的好，特别是在寒冷的冬天，我们可以多煮来给家人喝，不仅可以止咳化痰，对于预防感冒也是很有效果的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